记者陈冠被彰化报道，韩剧《鬼怪》里主角孔刘穿越时空，来到一片白色花海，场景充满浪漫。想徜徉这个梦幻的美景，不用远赴韩国彰化县二林镇如林路上就有。二林镇如林路两旁的荞麦田日前进入开花期，宛如覆盖了皑皑白雪，成为二林农村冬季限定奇景，吸引不少人驻足拍照。玉德国小六年级学生今天更带着萨克斯风到场演奏，为毕业前留下最美回忆。二林是荞麦盛产区，种植面积约90公顷，每年12月是荞麦开花期，小巧的白花瓣涌现整片花田，白色花海随风摇曳，常让路过民众误以为下雪了。由于雪景只有一个月，每年这时二林荞麦花田就成为拍婚纱与拍照打卡的好地方。玉德国小辅导主任徐丽玲说，每年12月玉德国小也会带领六年级学生到荞麦花海拍毕业照，今年刚好有五名应届毕业生是校内萨克斯风团成员，因此决定带着萨克斯风到花田演奏，来一场田园音乐飨宴，也为毕业前留下一场难得的表演体验。玉德国小六年级生邱蒂雅说，第一次来荞麦花田演奏萨克斯风，一望无际的白色花海觉得很浪漫，演奏新花开卡打车曲目时也特别有感。当地居民林先生说，今年气候温暖，花况比去年还茂盛，现在来拍最漂亮。